有一个公交车，一对母子，这个小孩子啊非常的闹，哭个不停，他的妈妈呢假装呢要吓唬他，他的妈妈就说，再哭再哭再哭把你卖了。这一招啊根本没有奏效，小孩子还是哭个不停。一个哥们走到他们母子两个身边，一本正经地说，大姐，这孩子怎么卖啊？没想到孩子马上就不哭了。什么事情都要懂，你要知道什么问题用什么钥匙来开，做不到的事情在人间不要乱说，伤害别人的事情不要去说，讨厌的事情对事不对人的说，开心的事情要看场合说，伤心的事情不要见人就说，别人的事情小心的去说，这才叫知恩图报、懂佛理、知人生的学佛人呐、啊。我们现在做人，自己的事情要经常听听自己心里怎么说，现在的事情只管耕耘去做，不问收获，帮助别人不要求回报，别人自然会回报于你，没话不要找话去说。现在这个世界有很多人就是没话就喜欢找话和别人说。台长说个小笑话，有一位护士，他很喜欢没话找话说，正好有一个年轻的患者躺在了病床上，他跟这位护士说，哎呀护士小姐呀，我这下惨了，爱情没有了，亲情没有了，友情也没有了，我钱也没有了，是否我真的一无所有了？那个护士用包含着爱心的话语回答说，看你说的，怎么对自己这么没信心嘛？你这不是还有病吗？